演员之中为了某个角色减肥的不少，但最丧心病狂的莫过于克里斯蒂安贝尔。今儿跟大伙聊一部高分悬疑影片《机械师》。贝尔为了饰演影片中的重度失眠症患者，仅仅用了半个月的时间就把本来170斤的体重骤减到了110斤，足足掉了60斤的肉啊。大哥呀，您让那些整天吵吵着减肥又管不住嘴的人是情何以堪呢？影片一开场，由贝尔饰演的男主人公马杆好像是刚杀了一个人，他开车来到海边，打算把尸体扔进大海。可就在这个时候，一哥们拿着手电筒突然出现了。马杆看到这个人之后显得非常的惊讶，因为这个人不是别人，正是刚刚被他干掉的那位。那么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难不成是活见鬼了？您甭着急，听我慢慢的说。马杆在一家机械公司上班，生活中唯一的朋友是应召女郎冬梅。虽然是朋友，但亲兄弟还明算账呢。每次马杆都会按照市场价付钱，从来没有要求过打折。机械公司的老板是个周扒皮，马杆和工友们经常超负荷工作，很多人都患上了职业病，马杆也不例外，患上了重度的失眠症，已经有1年的时间没有好好睡过觉了。每天下班之后，马杆都会舍近求远，驱车前往机场附近的一个咖啡馆喝咖啡。一来二去，他跟咖啡馆的服务员春花混熟了。春花说，你现在比我们老家村口的大黄狗还瘦，抓紧时间多吃点肥肉吧。马杆发现了咖啡馆一个奇怪的现象，他每次来咖啡馆的时钟总是指向同一个时间，而且从来都没有变过。这个春花似乎非常了解马杆，马杆很多真实的感受都被他说中了，他就像个知心大姐，让马杆感到了前所未有的温暖。可是一到晚上，马杆的痛苦就来了，因为不管采取什么方法他都无法入睡，晚上睡不着，白天上班就没精神。马杆的状况很快被老板发现了，由于马杆干的这个工种需要精神高度的集中，稍微走神就有可能出事，因此老板非常的担心，他认为马杆很有可能是嗑药了，非要给马杆做个尿检不可。做完尿检，气呼呼的马杆正在车里打盹的时候，旁边车里的大秃瓢突然跟他打招呼。这大秃瓢自称跟马杆一个车间的，但马杆根本就没见过他。转过天，马杆在车间干活的时候再次见到了大秃瓢，这大秃瓢冲他比划了一个抹脖子的动作。马杆一走神，不小心碰到了开关，而且诡异的是这台机器再也关不上了。工友王大伯的手臂不幸被机器给切掉了。马杆晚上回到家，吃惊的发现冰箱的门上写着一个奇怪的符号，他认为一定是有人来过他家。他跟房东大妈打听情况，可房东大妈也是一头头雾水。很快，公司针对王德白手臂被切掉这件事展开了调查。马杆承认是自己分心误碰到了开关，而且让他分心的原因就是新来的胡汉工大秃瓢。不过奇怪的是，领导说车间里根本就没有大秃瓢这个人，这下马杆有些蒙圈了。晚上下班之后，马杆再次开车来到了机场的咖啡馆。春花说，你为什么每天晚上都要绕路来这儿喝咖啡呢？你是对我有什么想法吗？两人开了一会儿玩笑之后，约定母亲节那天一起出去玩。因为马杆的失误导致了王德白的受伤，其他工友看见马杆都对他爱答不理，甚至还出现了很强烈的排斥情绪。下班之后，马杆终于再次看到了大秃瓢，于是他急忙开车追赶，希望大秃瓢能回到厂里把事情说清楚。两人开车来到酒吧，可大秃瓢顾左右而言他，就是不正面回答问题。趁着大秃瓢上厕所的机会，马杆在大秃瓢的钱包里发现了一张大秃瓢和车间工人眼镜处的合影。这一发现让马杆非常的兴奋，他觉得机器失灵，王德白手臂被切掉这件事一定是有人给他下的套。他来到厨房，突然发现冰箱门上的符号有了新的变化。虽然他看不懂是什么意思，但他意识到肯定有人闯入了他的家。母亲节的这天，马杆和春花母子俩来到了游乐园。当他在给春花母子俩拍照的时候，突然有了一种异样的感觉，这种感觉非常的不好，但他又找不到原因。当马杆带着春花的儿子去一个名叫666号公路的恐怖屋里游玩的时候，春花的儿子癫痫病突然犯了。春花从远处跑来的情景让他有一种似曾相识的感觉。从游乐园出来之后，马杆开车把春花母子俩送回了家，顺便在春花家坐了坐。自打离婚之后，春花一个人带着孩子生活得非常艰难。马杆和春花两人边喝酒边闲聊，感觉都不错。可让马杆疑惑的是，春花家的表跟机场咖啡馆的时钟犯一个毛病，都始终停留在1:30，而且春花家冰箱门上的图标也跟他家冰箱门上的图标非常的相像。第二天，马杆上班的时候见到了刚刚拿到赔偿金的王德白。马杆向王德白真诚地道了歉，不过王德白并没有怎么埋怨马杆，因为那一大笔赔偿金是很多人梦寐以求的。当马杆上机器操作的时候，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齿轮差一点就把他的胳膊给挤碎了。马杆认为一定是有人在机器上做了手脚，他的疯狂举动让领导非常的生气，当场就把他给开除了。丢了工作的马杆回到家之后，又遭遇了一些诡异的现象。他认为之前发生的一切都是对他怀恨在心的王德白干的，那个潜入他家的人也极有可能是王德白，因此他马不停蹄地去找王德白算账。面对马杆疯狂的质问，王德白上去就是一拳，
这一拳让马格的情绪稳定多了。正当他准备离开的时候，突然看到大秃瓢正在不远处冲着他不怀好意的笑。为了能追上大秃瓢，马格冒着危险闯了红灯，差一点就跟别人撞上车。虽然最终没能追上大秃瓢，但马格记住了大秃瓢汽车的车牌号。不过遗憾的是，有关部门并不愿意把拥有这个车牌号的车主的信息告诉马格，除非是发生了犯罪事件。为了得到大秃瓢的信息，马格来到马路上，故意被一辆汽车撞倒，然后告诉警察是被大秃瓢的车撞的。汽车管理部门根据马格提供的车牌号查出了车主的信息。让马格万万没想到的是，大秃瓢驾驶的那辆1969年的红色火鸟牌轿车居然就是马格自己的车。一年前马格曾报案说自己的汽车被人给撞烂了，这下马格彻底蒙圈了。汽车管理部门的人认为马格报假案，希望他能配合调查。马格一看大事不好，磨头就跑。经过一场追逐戏，马格被警察逼到了地铁边，无奈之下他只好顺着下水道逃跑了。当他开着车准备回家的时候，发现警察正在他家门口转悠。马格无奈只好去找应召女郎冬梅。在冬梅的家里，马格不仅发现了大秃瓢的皮靴，还看到了大秃瓢和他同事眼镜叔钓鱼时的合影。这张照片马格曾在大秃瓢的钱包里见到过，当时他拿走了这张照片。这下马格更糊涂了，他不知道这张照片怎么会出现在冬梅的家里。他觉得唯一的可能就是大秃瓢是冬梅的前夫。他气呼呼地质问冬梅说，那大秃瓢是不是你前夫啊？你们俩是不是憋着劲儿想害我啊？冬梅一听也蒙圈了，说这张照片是你上次落在我这里的，我还以为你是想送给我留个纪念呢。马格说，你开什么国际玩笑，这张照片上根本就没有我啊。冬梅说，这明明就是你嘛，化成灰我也认识啊。对于冬梅的话，马格是根本就不信的。他开车前往机场的咖啡馆去找春花，可奇怪的是，咖啡馆里除了有一位跟春花年龄差不多大的女人之外，根本就没有春花这个人。而这个女人其实就是每天晚上接待他的服务员，只不过被马格想象成了春花。从咖啡馆出来之后，马格再次见到了开着火鸟轿车的大秃瓢，于是他急忙偷偷地跟在了后面，发誓一定要把事情搞个水落石出。当大秃瓢把车停下来之后，马格吃惊地发现大秃瓢居然领着春花的儿子走进了他的家里。马格进屋一看，只见大秃瓢正站在镜子前刮胡子的。大秃瓢一番嘲笑他的话彻底把马格惹急眼了，两人话不投机就动起了手。在大秃瓢几乎没有反抗的情况下，马格最终把大秃瓢给杀了。马格拉开浴帘，以为春花的儿子会在里面，可是里面什么都没有。那台整天往外流着血水的冰箱里装的正是照片上的那条鱼，而那张合影也出现了变化，站在眼镜树旁边的不再是大秃瓢了，而是变成了还没有瘦成狗的马格。为了毁尸灭迹，马格拉着大秃瓢的尸体来到了海边，可当他把大秃瓢的尸体扔下去之后，诡异的一幕出现了，毯子里面的尸体居然消失了。更神奇的是，大秃瓢居然又复活了。那么这一切到底是怎么回事呢？原来在一年前的某一天的下午的1:30左右，马格开着他那辆火鸟轿车经过一个十字路口的时候，因为点烟而无意中闯了红灯，刚好把正在过马路的春花的儿子给撞死了。看着春花奔跑过来，马格急忙开着车落荒而逃。肇事逃逸的马格最终因为自责和愧疚以及巨大的精神压力而患上了精神分裂症。由于这件事对他的刺激太大了，马格的心理防御机制导致他产生了选择性失忆，从此他便活在了自己虚构的精神世界里。为了减轻自己的罪责，他把机场咖啡馆里的女服务员想成了春花。由于出车祸的时间是1:30，因此机场的时钟会永远停留在1:30。大秃瓢其实也不是别人，正是马格分裂出的另外一个人格。这个人格代表着他不敢面对的那些事情，并且暗示他都曾经干过什么。发现了自己的真实身份，并且得知了真相之后，也就意味着马格的精神病好的差不多了。虽然他还能看到自己的另外一个人格，但那只不过代表着他投案自首的勇气。自首之后，马格心里的一块石头总算落了地了。失眠了一年的他，终于可以好好的睡一觉了。看完这整部影片，我们还是来首唐诗压压惊吧。开车不是开玩笑，遵守规则很重要。出了车祸别逃逸，才能睡个踏实觉。